彭孝大哥怎么观察？刚才创向讲到说，这个胡锡进受不了了，他说你们不要这样切香肠。坦白讲，美国有受不了吗？美国有在乎你受不了吗？现在美国摆出来的就是，我才不管你受得了受不了，你受不了也得受。为什么？因为美国很清楚的知道，他的海空军不但说能够完全的掌握台海的局势，而且也绝对能够完全的完败中共的海空军，所以他有这样的底气，所以他才管你受得了受不了啊！你受不了的，你就拿我们这些你认为的小媳妇来出气，这家暴一样嘛。其实，在台海的问题上面，为什么到了现在71年了，始终没有办法解决？如果说你们跟我一样的年龄的话啊，那么我们可以回顾到30年、40年前啊，从我会看报纸开始啊，我就经常看到啊，中共对我们的恫吓啊啊，曾经怎么样怎么样，83炮战的时候我还没上小学啊啊，但是我父亲跟我讲了，哎呀，我第一次听到说哟啊有这种事情，我第一次感受到啊。是这个所谓的啊，解放军的这种啊武力恫吓的压力，在我的整个过程里面太多了啊，太多非常的挫折的事情，对不对？你看啊，联合国把我们赶出来啊，那跟亡国差不多了啊。我们跟美国，原来我们靠美国，美国还跟我们断交了啊。原来中美共同防御条约是防御台湾的，断交这个条约也没有了啊。817公报。美国甚至于说，我卖给你武器逐年减少，到最后没有，那不是啊，死缓一样，死刑缓期执行一样吗？所以你经过这么多的这种很悲催、非常绝望的这种岁月以后，现在是台海最好的时候啊！我说实在，我真的为蒋经国这个觉得他真的是很可怜呐 啊！你看在他一生当中。他面对了多少这种压力，没有什么好消息啊！在那种状况之下，尤其817公报对蒋经国的身心的打击都非常非常的巨大，所以今天我们回头看一看啊，完全的状况完全相反嘛！啊，中共你还谈什么啊？解放台湾，现在是什么？就是说完全讲给他内部听的。但是我们也很奇怪呢啊，我们在台湾。居然有这么一个团体，有这么一群人，包括说曾经担任过台湾总统的马英九在内，啊，居然附和着，啊，中共的这种口调调，啊，所以我觉得，啊，这个石板民夫刚才也讲，啊，两种可能，我马英九我认识他30几年了，啊，他绝对不是无知，对，那就是别有用心嘛，你有什么用心？说实在，我觉得。这个大家有很多不同的观察点，但是有一点是我个人这个用心可以得到什么？我个人的观察，这是代表我个人观察，也不代表任何的指控啊。我个人观察说，原来马英九卸任以后，他一直还保持蛮低调的，算起来比较蛮低调的。但是我们看到说，自从他涉入国民党三中案的案情爆发以后，而且。国民党窝里反啊，内部又有他的这个录音啊，然后又有人证，所以在这种状况之下，他面临很大的压力，他也很担心说，万一哪天这个案情发展下去，万一他被判决有罪的话，怎么办呢？难道说他跟陈水扁一样去坐牢吗？哎，但是法律是不问你是不是当过总统，对不对？陈水扁就是个例子嘛，对，所以我觉得说，在这种压力下，哎，我发现说。自从这个压力以后，马英九就变了，他变得很第一个很激动啊，很极端啊，对于啊现在的执政党很敌视。那我觉得说，像这一次啊，那一天他去讲啊中首战及中战的那一天，他是先去地检署出庭完了，然后再去，所以我觉得说这也许巧合了。给大家做一个参考，但是我也要提醒马英九，你也认识我，我也认识你，不要真正的晚节不保。如果说你讲的那些
你的那个理论都对的话，第一个啊，当年蒋介石就不该抗日嘛，对不对？那汪精卫是对的嘛？对，为什么？汪精卫不是跟你一样吗？啊，我们不要轻启信端，我们不是日本的对手啊，我们不能让啊人民遭受这个战争的苦难啊，森林的涂炭，对不对？他主张和平，这样子我们中华民族才能生存下去啊，所以他当了汉奸呐、啊，对不对？第二个，如果按照你的理论的话，那当你啊，古林头，蒋介石就不该打仗嘛，对不对？那该缴械的不是共军，是国军呐、啊，对不对啊？来了，好，我们缴械投降嘛，对不对？和平迎共军入台，啊，那还有你当总统的机会吗？所以我觉得说，今天所有马英九这些言论，你都无脸去面对两蒋，特别是一手提拔你的蒋经国。他哎，对，蒋经国是从头到尾不投降的，对呀、啊，蒋经国是完全宣布的，对呀、啊，他这么大压力之下，他还坚持下去，嗯，你看他身体又不好啊，真是身心都受尽折磨啊，就为了要坚持台湾的独立自主，啊，如果说坚持台湾的独立自主，这个叫台独的话，那两蒋不都是台独了吗？嗯，所以我觉得说，马英九的这些说法啊。连两蒋都可能要打你脸。好，我们稍后回来。